不过这个如果说是以刚我们开始讲说这是大腿臃肿肉松的问题，里面呢可能还是有一些脂肪存在哦。那这个如果以脂肪层面来讲的话，营养师你的建议是怎么来处理？刚刚邱医师其实他刚那个比较松软的那个部分呢，其实大部分都是脂肪存在。对，那脂肪的话，第一个很简单，你就是要少油嘛，这大家都知道。但第二个重点是你一定要吃淀粉。对，因为很多人对一定要吃淀粉。对，那这个淀粉呢，应该就是要取决，就是要咀嚼比较久的淀粉。比如说你吃什么淀粉会咀嚼比较久？糙米饭，糙米饭纤维多。对，然后像你吃那个红豆，是不是也会咀嚼比较久？那个也可以。吃薏仁也会咀嚼比较久。馒头，那你吃稀饭是不是咀嚼很快？对。然后你那个馒头，像白馒头跟有那个坚果类的馒头，坚果类咀嚼比较久。坚果类。所以其实如果你真的要去掉脂肪的话，你淀粉一定要吃。那淀粉就是咀嚼久的，再来就是淀粉可以帮助我们在脂肪还有蛋白质它在代谢的时候，可以帮助它顺利的代谢掉。所以一定要所谓。避开精致淀粉，然后增加所谓的粗的粗食的淀粉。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我会建议就是说有一个小技巧啦，如果真的要去掉脂肪的话，晚上的淀粉可以稍微少一点，就大概是控制在半碗的部分，但是你还是得吃，好，就是说你三餐的部分还是得要有一个淀粉。另外呢，就是说水果的一个果糖的部分比较容易造成所谓的一个转变成三酸甘油脂囤积起来，那所以水果你可以选择比较是高纤的，比如说像现在夏天的一个芭乐啦，或是小番茄，这两个其实是纤维很高的水果，也都用在减肥的时候，我们会给它的一个水果的选择这样子。那最后呢，其实还有一个就是你脂肪进来了，你要帮它代谢出去。所以你可以选择一些比较含，就是因为在代谢的过程里面需要有一个胆碱来参与。那有一些食物里面有胆碱，比如说像高丽菜，然后像花生，像小麦胚芽哈，然后像那个黄豆或葡萄干，其实你适度的去做补充，那它可以帮助把脂肪代谢出去。而且我其实要提醒，就是说有些人呢，他大那个大腿的肌肉比较结实，他肌肉量比较高的话，其实他东西进来他燃烧的速度比较快。就是为什么我们都是常说减肥的时候都要把肌肉量提高，把脂肪压下来，因为肌肉其实会让我们的饮食那个所谓的三大营养素它的燃烧比较快，就是代谢比较快，比较不容易肥胖。好，那除了饮食之外，是不是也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运动可以减掉大腿的脂肪？对啊，黄金比例好不好？好，老师，今天就是要来教，就是不要问了，就做就对了。漂亮。好，我们来拯救大家肉松臃肿型的这个大腿，好不好 ？Kimiko 老师，对，就是你到底是干扁松，想不想变成精瘦美？要，一定要。很重要，我们现在有就是瑜伽垫啊，一个是横的，然后跟一个是卷成圆筒状的。对，然后第一件事情跨在瑜伽垫的两侧，好，直脚开开，然后脚尖要微微的往外打开，大概45度左右。然后拿起你的瑜伽垫，轻轻的把它夹在你的小腿肚上方跟膝盖的凹槽的内侧。脚尖要往外撑到打开哦。然后地板上的这个瑜伽垫就是让你检查两只脚之间的宽度要超过瑜伽垫的宽度。对，这个是一个让你可以让臀部夹进去的宽度。好，然后往前爬哦，爬到你的肚子说好停在这个位置，然后要保持拱背，所以眼睛要看脚是直还是脚跟不能离地。对，这个绝对累啊。它难的地方在于，我现在拖一下停停哦，肚子要往内缩，肚子往内，眼睛看肚脐，下巴缩。看哪里？看肚脐，眼睛看肚脐，头往下。对，你的头要往下，标准，肚子要拱背，我们的背要拱起来，就有点像猫要发脾气的。对，像一只豹。拱起来，对。好，然后重点是我们要放音乐，这个动作呢，每一次做的时候啊，吐气的时候，你就感觉像有人推你的臀部，把你往前，让膝盖微弯。好，看我做一次正确的动作，好，缩着肚子往前。然后保持拱背，你要有胸部被夹起来的感觉。每一次吐气的时候，把你的人往前推，但是你都不可以翘屁股，所以肚子要很粗的，而且脚一定要踩在地上。对，脚跟要扎实的踩住。对，然后吸气回来，你就会发现这个动作，我们只要一天最多也是不能做超过8下，你就会把你的两只脚像刚刚浩然姐的束腿袜一样，从脚跟束到腹部往上拉。哇！然后再把臀部两侧的肉夹进来。哎呦，就纤细下来了，对不对？对，就是整个变窄。变窄了，小天可以吗？一天8次办得到吗？这也不期待，不期待了，有没有？这就是一个动力，有没有？五六，跟我一起说，推，往前推，肚子要缩，往后缩，还是往下推，缩回来。
爬回来吗？还不要爬。轻松推，我一起喊，手要伸直哦。安回，哇，很辛苦的感觉。再一次哦，吐气 and 推。好，停住。现在三次而已，但是我要请五花姐跟昌明哥来看甜甜的腿。哦，有没有看到他的大腿后侧扁进去，跟臀部抬上去了？对，你看他的这两条，有肌肉。我们女生要的是这两条，就是那一条。对，但我们再聊天下去，他们可能也有快看到主灵了，是吧？该看到的都看到了，我们剩三次哦，预备，还有三次，七往前推，三次。五六七八回，我要听到你的声音了，一起叫 and 推，最后要说，甜甜到先叫出来，甜甜加油，消除大腿肥肉原来就是这么简单，准备两个瑜伽垫，一个铺平，一个卷成桶状，挂在瑜伽垫两侧，脚掌向外打开，用小腿肚夹住桶状的瑜伽垫，身体往前趴呈拱桥状态，收下巴，肚子内缩，搭配一首自己喜欢的音乐，吐气往前，吸气往后，一天最多八下，看看 Kimiko 老师身材紧实的成果，大家一定要每天练习哟。好，那接下来我们现在是中段班了，是比较难拯救的，就是比较壮硕一点，对，这个有点突出肌肉嘛，不管是往外往内还是往哪里，那个肌肉哦，这个邱医师要先帮我们稍微讲一下这个突出这种肌肉型的这种壮硕的特色，好吧？一般好，如果是肌肉偏粗壮，导致你的大腿看起来很粗的话，通常呢是因为我们腿部的肌肉正前方跟两侧，正前方是股四头肌，然后股外侧跟股内侧肌，对啊，过度发达或者是因为比较肥大的关系，导致正面看起来腿变粗了，对不对？那这种有一个很简单的测试方法，就是我们做伸腿测试，伸腿测试就是看看你这个肌肉是不是在伸腿的时候会很明显的变大。如果很明显的变大，代表说你的腿肌是过度发达。好，等一下，先不要用力哈。现在不用力的时候是这个样子，对吧？对。那我们现在用力顶出去，顶出去有没有看到？有变大，这里有肌肉这就是股四头肌的方向。你看我是正常的吗？对，但是越发达的人呢，虽然表皮的脂肪能够盖一些些，可是因为他肌肉大的程度比脂肪大的程度更多，所以你会很明显看到这个形状变化。对，那如果是脂肪很厚的人呢，他这样一往前推的时候，他肌肉并不会很明显的。了解，就是这样子。那这样算明显吗？所以你水肿跟脂肪跟肌肉都有嘛，对不对？那如果是脂肪偏少的人，像乙柔，你叫他测试，你就很明显发觉他就鼓起来。那他现在穿着裤子看得出来吗？中间这一条超明显的，你看这里整个鼓起来了，这一块。这一条有，看我放松，我还没顶住哦，来。你看，整个浮起来，有没有看到？这一条。对，然后你现在放松，放松是平的，对不对？对，那边一用力，马上整个就有了。对，这表示肌肉是特别的肥大。那个浩然，我家都没有参与感呢，一辈子都没有挂掉题目。对，基本上像这个浩然哈，你的腿刚刚讲是很纤细嘛，那但是如果你要小心，你一旦是运动量减少了，比如说你可能没有像现在站立的时间或者走路的时间那么久，慢慢的你腿还会更萎缩。肌肉卡会更萎缩，对，会更萎缩，所以到时候会更细吗？更细萎缩，然后你相对看起来就脸就变大，这样子嘛，所以比例就不好看。所以我为什么要练腿让它粗一点，就是让它跟脸的那个比例比较对，对，成比。对，你也有困扰了，好不好？不要变细，好吗？这样子我们好过多了。对啊。你说嘞？我其实就是因为，我到今天才知道我是属于很标准的肌肉型，不然我一直都觉得我大腿就是很肥，就脂肪很多这样子。但我只是觉得我运动细胞也不错。那我最近是就是因为你知道生完小孩那个脂肪都会被打散啊，我觉得比如说像肚子虽然平了啊，可是就是软软的，然后可能腿也是，就是我觉得它软软的，所以我最近有做那个健腹器，然后它是属于除了胸部以上没有动之外，他其他下半身都会运动到，所以我自己在最近有分享。